开饭了，家人们，炖的羊排啊，老公来一口，太有食欲了。好像我爸的饭哪去？太香了，老公炖的太成功了。嗯，家人们觉得我老公炖这个羊排有食欲的，喜欢我们小两口的，赏我们个小心心，送我们上波热门，谢谢家人们了。哎呀，炖的太成功了，小肚子啊。给家人们看看。